三国战神记，那我们今天我们就直接讲武将了，好不好？哇，我得到恐龙喽！啊，sorry。你哪嘞？被骗钱了，下次再讲神招募好了。这神招募需要什么条件啊？神招募需要什么条件？哦，I see。哦，所以这游戏真的很好玩哦。你这边可以自己换一些角色。基本上的话，它应该有一个可以编，这一个可以布阵。那我们再把 A 级的换上去，对，做一个阵容的配置。那你们私底下要点进去，做一个进化的动作，这边就可以让我们升级。而且这游戏也是可以每次都练，哦，很好玩。那技能点的部分的话，我们先点我们自己喜欢的 character，你可以看到每次需要做什么。哦，余力可以点到七等。直接实战一场给你们看，你就这样。有点倍速。军备方面大姐，好了，今天就玩这边。